还是教了我们，你真是大造化。大个屁，这一路挑到魔间，骨头都累折了。你这快些走吧，休要误了我吃酒。我闻到那妖婆有些个怪癖，八节四十都要进补，每次进补必要成亲。有次夫人来此贺喜，挑了面宝镜做礼，名为照骨镜。且慢，照骨镜，我记得夫人时常念叨，言语间好生可掬来。你听我说完后话。那妖婆拿镜子一照就失了神，转身就把镜子扔了。夫人因此生了闷气，便不再亲自做梦了。桃谷可没完，老子一路上觉都睡不安。谁在里面？我靠，大胆，不见得和你也敢动。这年头我在哪里都没个清净。哪里来的女菩萨，快下来说话。这就走了。哈哈，休息。偷藏了什么好东西啊？哎呀，张叔叔的心呐。前面似是个有人烟的去处，瞧一瞧。这鬼地方哪里还有人住？只剩下不济事的妖怪变着法子欺我们。只说到这儿来，可你瞧瞧，小猴子，我未曾说完呢。这里还和从前一样，一点儿没变。我最恨别人打错话。是。
哎，怎丢开老猪跑了呀？帮你一把。现在求你了。此处门路大开，必有埋伏。入这般阵，老主急什么？赶着去解救吧。什么七窍一样神，我老主倒要看看。
走快些，捡的辛苦，从来不用。神之，这有一间小庙，招呼招呼。
上，该烧就烧。硬来不得，快让老朱应应。超神毛钥匙，什么宝贝？猴急，让叔叔也帮你一帮。元老，里头正排筵席，快请进来饮几杯薄酒吧。
呦，二位贵客，怎来的这般迟啊？你们家夫人这次又没来吗？夫人碍于身份，不便在下界露面。但他心里一直记挂着各位，特差小的送来这份薄礼。夫人说了，盼仙姑早日康复，早日上天一叙。夫人未来实是可惜，我们可是备了一出好戏要唱，专意等了这许久嘞。而今礼被偷了，人被杀了，不如拿你两个顶缸吧。我们不过是办事的下人，奶奶这是扯什么笑话呀？猪八戒，我知你生的丑，怕见人，但也不用要，顶着另一张猪脸哄我母亲吧。没颜色。我老猪一身上火，这母亲也不知哪一位，且得等着。好薄情的人，当年你在这岭上杀人放火，毁他清誉，如今却都不记得了。清誉？都做野妖精了，还有脸提什么清誉？我说呢，原来你就是那蜘蛛精的小辈。罢了罢了，叫我一声好叔叔，老猪给你几分面子，去那破洞里见见故人。你乐意去也好，不乐意去也罢，可不由你了。这些昆虫披了人皮，穿了人衣，也只会这等阴损勾当。是是是，哪比得上你天蓬元帅光明正大？那一位的尸身我估摸着还没凉透呢，你这就又找了只仙猴子拜作师兄了？放你娘的屁！叫你母亲早早出来求饶，叔叔我念你年少无知，留你一条贱命。实话与你说，东西就在盘丝洞里，若是怕了就赶紧逃吧。你儿子便怕，这破洞只有我一次给他铸平，看你们一窝再去哪里藏。
you
我若是把他分了，是死出自方。
该到了。
怎就死了？听说里头藏着不得了的宝贝，你模样这么伶俐，不妨进去寻寻。
一群老不死的，符还挺厉害，这么快就能上蹦下跳了。若不想惹祸上身，这里的事你最好少管，趁早追上那只猪妖精。